那您为什么想到养鸡？您啥时候决定说要尝试这个？那是2008年咱们汶川地震，嗯，地震的时候，后来重建家园嘛，嗯，大家就去帮忙，帮忙的话，我就给他们赞助了一个养殖场。但是呢，因为想的简单了，当时想特简单，嗯，鸡的温度你想想这个控制不好，啊，冬天冷的时候它能急死，感冒，病死，嗯，像公鸡，你看。战斗机吗？厉害吗？打架，打架打死啊！人家也没经验，我也没经验，这个事做不下去啊，做不下去，都建设了怎么办呢？那我就学呗。你心想得为他们负责是吧？那多丢，不负责多丢人呢、啊。